心坎，春天的脸像一朵太阳花，太阳花呀啦啦出来啦。我要为你歌唱，为你歌唱，唱出美好吉祥，美好吉祥，迎着明天的朝阳，明天的朝阳，走向灿烂辉煌，灿烂辉煌。来自他懵懂的心，是一个真童话，真童话呀啦啦出来啦。我要为你歌唱，为你歌唱，唱出美好吉祥，朝阳，明天的朝阳，走向灿烂辉煌，灿烂辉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席妙轩，这一次给大家带来了一支藏族舞蹈。之前我看评论，有网友说，动作太难了，要不然就是有一些地面的动作在广场上跳不了。所以今天我带来的这支舞蹈排除万难，既简单又好看。好，那一起来欣赏一下吧。前奏三个半八拍不动，出场五个八拍，第一段动作五个半八拍。身体的右脚横脚撑脚，然后重心移动到右脚前脚掌，同时向下蹲，注意后腿掖在前面的膝盖窝，然后身体状态是塌腰直屁股。好，再次上步，上，往上，一定先绷脚尖，重心移动，蹲，绷脚，重心移动，蹲。啊，一定先有一个出腿。好，然后重新看一下手，手，右手在左手上面，注意不是垂直在下，这样容易踩到自己的袖子。在自己的斜前方，还是我刚才说的身体的塌腰撅屁股，一个整体的弧线。好，然后节奏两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两拍动作之后，同时注意再次上解右脚，二的时候一拍到位，点踏步，好，然后双手向上甩袖，二的时候抓住自己的袖子，手抓袖，然后同样塌压住屁股，注意胳膊肘别垂下，别垂直，也可以往前，包括自己的身体。五六七八，再来一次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，注意四二的时候就抓到，然后三四不动，五六七八，好，然后再来一次，就往前面自己的一点方向走了，
上左脚，走，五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继续往下。第一组动作，注意先上自己的左脚，看一下脚的位置了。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再看一次。两、七、八，同时蹲一上步。蹲三，蹲四，蹲五，蹲六，蹲七，蹲八。好，前三步都是顺着自己的左边，顺着自己的右边走，但最后一步转身，勾脚点地。好，加上自己的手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，反面，两、七、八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好，大家注意，前面的时候用胳膊肘、小臂，最后到指尖拉平，然后有一个左手上提，右手向下，好，就像平正一样。竖着，好，同时拧自己的右肩往前，带自己的右手到斜上角，同时拉回，拉回同时，左手向下，经过自己的腿旁，举平，好，反面一样，反面六七八五六。七八，好，注意一定要给一个身体哪个身体，一啊，这一下我刚才说举上去的那一下，自己的胸腰后背收紧，拎住手往远带，眼睛看头，慢走赶回，同时眼睛看向自己的二点方向，脚尖头身体都对二点，好，反面一样，五六七八，好，我刚才说了二的时候，左手向前二，同时迈进左脚向八点方向，同时二往八点甩，二右脚右手同时关，一起上一起回，三四一样的，好，然后右脚为轴转，五六七八，好，再看一次，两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注意蹲立蹲立，膝盖松弛，好，后面是重复动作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二三四，重复五六七八，然后最后五拍，五六七八。第二段四个半八拍，第三段六个半八拍，我们从第二段开始。第一段结尾说一下，五六七八，最后重心在自己的右脚，然后头手往右边靠，好，然后一二三四的时候双手下沉，注意下去的时候右手就要抓住左手的袖子了，然后方向是往我们的八点方向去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脚，注意往哪边上步就上哪只脚，左脚斜前方走，一二三四，退的时候退的是反面脚，右脚五
六七八，一拍两步，哦，好，反面是一样的六七八，二二三四，左脚退五六七八，好，注意膝盖串膝，好，然后加上双手。双手很简单，就是往自己的斜上角，斜上角给手，一直到斜上方，抬头挺胸，后背收紧。好，落，五六七八。好，大家有发现吗？我起的时候是看着自己的手，落的时候是看镜子。好，反面是一样的，手不动，有一个沉，起，二三四五六七。把开到这个屁股，好，加上脚一起试一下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往下，三二三四，好，第二个动作很熟悉，跟我们刚才是一样的。第一个动作，往自己的左边，同时双手往左，往自己的起点方向去，脚也往起点方向迈。在迈的同时，头有一个梗，再回。好，一起，三、二。好，注意，双手已经到了自己的起点方向，手心对起点。好，勾脚，右脚脚跟点地冲前，三二回，三四，好，双手这回往反方向挪，同时左手在回到正前方的同时提胳膊肘向上，歪头要在这个圈里边看到自己的头，眼睛歪着去看自己的八点方向。好，注意这只手不用完全举平啊，就是因为你的身体倒了，所以你的手也跟着向下，好，不用向上，斜着的跟着身体。好，连起来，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，好，注意到这儿直接转向起点方向，往脚往自己的五点，二三四，还是一样的，往后重复，是一样的，往旁，往旁，啊，后面是一样的动作。好，我们数着拍子来一下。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。好，不知道我在做动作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边画过去反面的时候，我故意的把自己的袖子搭到我右手这个胳膊上，然后拎起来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容易挡到。哦，把它推开去看。第三段六个半八拍，我们从第二段结尾，五六七八，哦，下一二。好，注意手停了，这边脚往自己的起点踩住，回推重心，重心换到右脚。好，再看一次，六七八，蹲推，好，手画回，好，再看一次，大画有苹果。到后面的时候，回手啊，大臂不动，小臂回，
两七八，一二三，伸不动，蹲，五六七八，好，慢回首，二，双手一起从自己的二点往远拉回来，二三四，他要撅屁股，五六七八，好，接着往下来，左脚往你的后面，跟我们出场的动作是一样的，立蹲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再来一次，跟出场节奏一样，刚才是不是说错了？好，注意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然后左脚上步，上哪？上到三点方向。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注意我的身体还是冲着身体是冲着二点方向啊，但是我的屁股以下是对着三七点啊，然后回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，身体对着八点方向，五六七八，手是一样的动作，右手在前，左手在后，他腰椎屁股向前走，好，来做一下，最后做到哪儿？最后做到这儿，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然后往前跑，最后一个八拍，七二三四，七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最后一组动作重复第一组和第二组，那我们来再复习一下吧，五两七八，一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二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三二三四五两七八，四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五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到这儿最后还有五拍就没有了，自己一个造型，五六七八啊，这个造型是开放性的，我一直就是强调就是结尾嘛，不需要一定按照我的，就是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，好，那最后再跟我一起跳一次吧，
回来了，叫醒你，叫醒他，春天的脸像一朵太阳花，太阳花呀啦花，出来啦！我要为你歌唱，为你歌唱，唱出美好吉祥，美好吉祥，迎着明天的朝阳，明天的朝阳，走向灿烂辉煌，灿烂辉煌。真童话，真童话。